仁慈消消乐，现在开始，我先来。第一行，爱你孤身走。啊，安莎去哪了？怎么先不听？小贝姐姐，还是看我的吧。最后一行，天王嘉宾盒，我消。小美，最后一行没有天字，不能消除。好吧，原来是我看错了。呵呵，熊爸，你真搞笑。大宝哥哥，你竟然嘲笑我，真是太过分了。小美，别生气，我找到一个，爱你孤身走暗巷，我消。什么？暗巷两个字竟然在走的左边，我刚才怎么没发现呢？还是佳琪姐姐厉害。哼，你们别得意，我也找到一个，几个刺客，我消。我也来。我怎么找不到呀？小妹，你别着急，仔细找肯定能找到。佳琪姐姐，谢谢你鼓励我。哇，我也找到了。好，第三行第五个收着你，智慧树下智慧果，我消。哇，真的成功了。小妹你真棒。小妹，恭喜你完成高难度的 L 型消除，奖励你一张翻倍卡。什么？还有奖励？翻倍卡是什么？翻倍卡可以在需要的时候增加任意个数的汉字，祝你好运。感觉也没什么用嘛，还是先收起来吧。我也要加油了，我找到了，卡曼的胃可以连起来，我消。现在1-1平局，熊雪队和宝贝队都要加油了。宝塔镇河妖刚好能连起来消除。我也看到一个。熊妹你干嘛？现在到我了。小贝姐姐，对不起，我忘记了游戏规则了，你先说吧。这还差不多。天王盖地虎，我消。现在到你了。小贝姐姐，你说的怎么跟我想的一样？我想不到了。大宝哥哥你说吧。太好了，终于到我了。雷霆干巴，我消。雷霆干巴就是对的，为什么不能消除？因为你只消除了一半，这样是不对的。这是什么规则？就是雷霆干巴无情哈拉少就不能一起消掉，为什么不能分开？小贝姐姐其实是可以的，不信你看，雷霆干巴无情哈拉少消除。可是他们不能按顺序读出来，怎么能被消掉？小贝姐姐大宝哥哥你们不知道吗？连体消消乐的规则就是只要自己挨在一起就能消除。原来是这样，好吧，是我弄错了。看来这次我们输定了。这可不一定，游戏还没结束呢，只剩下两个了，就可以剩下你和我下车。小贝姐姐到你了。只有一个退子，根本就不可能消除，我放弃。熊妹你来吧。等一下，熊妹，这可是最后的机会了，你怎么放弃了？没关系，可能是游戏输错了，他们肯定也不会，然后让系统判断游戏结束，我们再重新开始。好主意，小雪熊妹，最后一个留给你们了。太好了，这次我们赢定了。熊妹，把你的奖励拿出来。啊，怎么忘记这个了？完了，肯定是他们赢了。我要使用翻倍卡。同意使用。对对对，消除，消除成功。现在我宣布，本次连词消消乐游戏，小雪熊妹获胜。耶，太好了！小朋友们，你们会玩这个游戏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我们下次再见。